影视能给我解释一下，为什么这两份设计相似度如此之高的我相信苏北，妹妹，如果你相信我，就不要再质疑他。你没有抄袭，我的原稿都在这里，你凭什么要送我走？人都已经死了，要怎么证明你没有抄袭？你不走，留在这边给别人骂。 苏北，你别走，千万别走！我去找你，我去找你啊！奶奶，奶奶，奶奶你醒了，答应一声奶奶，别把奶奶吓坏了。啊。伯伯我，我在这儿。 苏北，对不起，当初我不该那么固执把你送走。抄袭事件对你打击那么大，我应该把你留在身边，保护你，安慰你。我不应该那么贪心，想说我把你送过去避风头，能保住焕真的名声。我应该第一时间就向大家证明你的清白。我想拦你。 去机场追你，可是我，我把你给忘了，我不应该让你一个人在意大利待了七年，不应该，更不应该在你回来之后，我还对你各种怀疑，我不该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别说了，都过去了，我们现在。 不都好好的吗？以后我和库里斯会好好陪着你的。从扫描结果来看。 这次头部受到重创以后，加重了整个病情，并且血块现在已经压迫到了脑内神经。你醒来之后的短暂失明，主要是因为情绪波动太大造成的。现在感觉怎么样？模模糊糊的，但是还能看到点东西。尽快手术吧，千万不能再等了。 手术的事情，我要考虑一下。吴主任，你能帮我保密吗？没什么好考虑的。南哥，这次我不会听你的。吴主任，咱们可以。谢谢吴主任。走。你不做手术？ 是因为苏北吧？我们的感情还不稳定，而且我们经历了那么多，我不知道怎么跟他说。万一我真的醒不过来了，我又不想让他受到感情的束缚。夫妻之间遇事本来就应该一起承担，你们已经因为误会耽误了七年，你还想再来一个七年吗？ 苏北，是可以和你一起并肩的女人，她也没有你想的那么脆弱。暂时别告诉她吧。什么事不告诉我？他的情况到底怎么样啊？啊、哦，没什么大碍，可能后期啊，就是需要多观察一段时间。 呃，这个时间差里呢，千万别让他再受什么刺激啊！医生，医生，怎么样？严重吗？嗯，但露娜还是不说实话。你明天有时间吗？ 有时间，那你帮我把云帆弄走。他在，我没办法试探路南。放心吧，<laughs> 看样子云帆已经被你治得死死的了。确定在一起了吗？那哪,哪有、啊、我才看不上他呢。有啊，有错还怂，捏他就跟捏一坨面似的。<laughs> 傻瓜，如果不喜欢你，人家给你捏吗？好歹是个男人啊。 叶子，能遇到一个喜欢的人不容易，你不要等到失去了才知道珍惜。我就后悔跟陆南之间有太多误会、啊、才错过了那么多年。嗯，哎，算了算了算了，我给你念。他就是说。 你出来，我有话跟你说。我不，陆总还找我有事儿呢，是吧？呃，是，云帆他有事情要跟我说。你干嘛？叶婷又不会吃了他。再说了，这是人家感情的事儿，你也不好插手吧，陆总。 你不仗义！这是上次跟思雅谈下后续合作的合同，你看没问题就把字签了。那个，我刚刚一直在看书，所以眼睛不太舒服，我可以先休息一下吗？这个比较急，你赶紧签了吧。没什么问题就签了。 好了。什么时候开始的、啊？你说啊。我醒来的时候就看不见了，但也不是完全看不见，我还能看到一些模模糊糊的影像。那你为什么不告诉我？我不想让你担心。我们是夫妻啊。 这阵子一个人待在黑暗里，一定很痛苦吧？有你在，我不痛苦，反倒这阵子你辛苦了。嗯，我们赶紧去做手术好不好？一定会好起来的。好，嗯，等把蛀虫都清干净了，环针也稳定下来。 我马上出国做手术。我不要，我想要你赶紧好起来。什么蛀虫，什么患者，我什么都不要管。我会好起来的，我还想一直陪着你呢。我们有太多太多事情没一起体验，我不想失明，我舍不得你们。那你答应我的。 你可不能违约啊！你已经欠了我一个七年了，你得给我补上，而且还有 Chris 呢，你不能丢下我俩。好，我答应你,你。奶奶。 我把我最喜欢的东西全都送给你。妈妈不让我陪你去，那那你就把这个超人带着，想我了你就抱着他。 你不要害怕哟，在国外要好好治病。我会像男子汉一样撑起这个家，好好保护菲菲。谢谢你，宝贝。宝贝乖，爸爸一定会好起来的。 那我走了，一路顺风。就不能男人点，双手一抱，这不就抱上了？嗯，我走以后，你不准沾花惹草。哎，呀，知道了。 你要好好照顾自己，我和 Chris 会等你回来的。我会好好照顾我自己的。嗯。先走了。走了。 嗯。走了、啊，走吧。你们现在是修成正果了，嗯。可我还有好长的路要走。你还好吗？ 我会帮他守住幻针，等他回来的。对了，上次安排让你找的高级设计师找的怎么样了？还在找呢。我们必须趁热打铁，尽快把 NS 品牌做出来，才能搏出位。 你那边怎么样？一切顺利，你不用担心我。那你那边进展如何？我这边还在筛选设计师，一旦选定，会立刻推进 N S 项目的。好，苏，这些都是我筛选过后感觉还不错的设计师，你看一看，要是有感觉不错的，我就约一约。好，我看看。 各位仔细看一下，我相信你们不会再有机会拿到比这个更好的合同了。从今往后呢，大家就是 N S 项目的核心成员了，希望你们能够一起并肩努力。 充分发挥你们的设计才华，共同打造出惊艳国内外的高端设计品牌。一定倾注全力。合作愉快。合作愉快。合作愉快。路、嗯、南那边情况怎么样了？没什么特殊情况，我已经找人查了他的病情了，应该很快会有结果。你别总是说。 有结果，这事儿得抓紧时间，千万别让陆南发现。这小子啊，谨慎的很。瞧您说的，啊，他呢，就算再谨慎，咱们有三个人呢，还怕他不成？<laughs> <laughs> 喂。 你看这个地方，它线条太硬了，与整体搭配不上，而且它这个颜色也需要微调，懂了吗？嗯、好。喂，你们先按照我说的地方裁。嗯，好的。